凯燕，哎，先走了啊。下班挺准时啊，今天还加班吗？樊姐，你来是为秋莹的事吧？嗯，我来呢是给你道歉的。昨天你知道小曲这个人，莹莹一直都忌惮他，所以没让他去，就是怕他捣蛋。 那事儿不怪小曲，说实话，如果有个朋友肯替我那么出头，我会挺感激他的。秋莹那边，反正我实在不想跟他说他关于他的事儿了。来，小燕啊，莹莹这件事情呢，我真的需要跟你说明一下情况。 那件事情她特别惨，莹莹是一个特别实诚的姑娘，而且她很单纯，她以为她跟那个男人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，才会跟那个男人在一起的，结果没想到还是被坑了。那男的看到小曲又美又多金，就被小曲给勾引了。莹莹为了这件事情，工作也丢了，沉闷了好长一段时间。你想啊，她那么活泼的一个姑娘，突然之间不说话了，每天闷在那。 让人看着都心疼。直到遇到你，那个开朗活泼的姑娘又回来了，我真心替你们高兴，小英。你们两个都是心思单纯的人，我觉得你们特别般配，真的。范姐，我觉得小秋她心思并不单纯。 他口口声声跟我说他传统的，他也知道我是个严肃认真的人，不到结婚我不会跟他乱来的。那他这算什么？他打算骗我一直到领了结婚证，等声明主成熟饭，他再告诉我吗？不可能的，我跟你说，就是因为小蚯蚓她是一个特别传统的人，所以他觉得这件事情对他来说就是个污点。他就是污点啊，他自己没能坚守住，他怪不了别人呢。 他一直都是个挺直爽的人，大大咧咧的，心里有什么就说什么，从来藏不住。那怎么就独独瞒住我这么重要的一件事，想让他是处心积虑？哎，如果莹莹是个处心积虑的人，那母猪都会上树了。他如果是个处心积虑的人，他就不会在上段感情上伤得那么惨。就是因为他太在乎你，所以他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 小英啊，难道你不能为了爱你的人也是你爱的人就宽容一点吗？樊姐，一个不自爱的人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他能爱别人？你告诉我，我怎么相信他能爱我？什么叫不自爱啊？啊，你难道觉得婚前性行为就是不自爱吗？樊姐，你跟一个不相干的男人在这说这种事儿，你不觉得害臊吗？ 樊姐，我不想再说了，对不住，我先走了。不是，我害臊，神经病吗？我跟小韵聊过了，昨天刚出这事儿，小韵一时思想转换不过来也是有的，你别太沮丧。 马上就五一了，你先做两手准备吧，去网上买客车票，再不买就迟了。小秋啊，咱们这段的销售，哎，怎么了？哭什么呀？ 经理，我难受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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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要不这样啊，那个，今天店里人少，回家休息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真的啊，赶快收拾收拾，回家休息了啊！谢谢经理。哎，好，不客气啊。
你走着瞧，你做过的破事儿我都记着。依依，你在干嘛？在等曲潇潇。你还好吗？没事吧？不好，非常不好，大家都不理我，大家都嫌弃我。哪有人嫌弃你啊？我们都是为你好，替你出头啊。还有那个应勤的话，你不要太当真了。你没听说过吗？被傻瓜嫌弃是这个人这辈子最大的。大姐不是傻瓜。安迪，知道吗？你要以我为戒，我就是学了教训。你记住啊，你一定要跟你第一个男生结婚，不然你的下场就是我。你看我现在多惨啊！安迪，我们回去吧，我饿了。记住了，你说好给我做鸡汤喝的吗？给你做什么鸡汤啊？你说什么鸡汤啊？实在不行鸭汤也行。他是你第二个男人。不是你是不是傻啊？我不那么说的话，你脱得了身吗？这就是你前两天说的那个失恋的小秋。对啊，他一谈恋爱就这样，说话怪怪的。他怎么神经兮兮的呀？你瞧他说那话，受多大刺激啊？啊？是啊，他一失恋说话就这么极端。别出点什么事儿。喂，你别看了，要不要喝水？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